大家好，我是学长，欢迎来到咖啡冲冲略。那学长的频道呢，会在每周四更新精品咖啡的小知识及冲煮技巧哦。所以如果你喜欢精品咖啡的话呢，务必订阅学长的频道，就可以得到一些新知喽。好，我们今天跟大家聊的是闷蒸为什么要是30秒哦？这个可能最近大家如果有在学手冲的话，都会好像很多老师都会说闷蒸是30秒，闷蒸是30秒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？那如果不是30秒会怎么样，或是为什么会定义到30秒这个区间带齁，那需要可以跟大家聊一下齁。先简单的去讲一下为什么会有30秒这个数字齁，然后我们再去聊说延伸的齁。因为30秒呢，其实手冲它的研磨度呢，其实它是有一些大概的粗细的齁。尤其是当你搭配闷蒸的时候齁。所以大家有没有想过说，如果你的粉很细很细的话，你是不是觉得闷蒸的时候很不像是做闷蒸，因为你的水就会穿不过粉嘛，就会直接淹水了齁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我们的如果有做闷蒸的情况之下，我们的粉呢都是处在一个略微偏粗一点点的状态，这样我们才能可以做闷蒸这个动作嘛齁。所以这个粉的粗细度呢，搭配我们目前主流大概就是90度上下的这个水温齁，这两个参数的就等于会是可能大部分的，可能超过一半以上的人，大概在这个参数的安全范围之内，小调整的情况之下呢，那我们就归纳出了一个，以从经验上或是大家平均上而归纳出的一种可能性，就是哦，我们大约在闷蒸30秒的情况之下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咖啡粉呢，它的风味释放的状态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？就是香，就是闻到的香味，哦，喝进去的香味，还有果酸，哦，就是水果酸，然后这些苹果、李子、橘子酸这些有趣活泼的酸质呢，这两个东西它是相对来说是蛮平衡的一个状态。那这个归纳呢，就是建构在可能很多咖啡师的经验嘛，对不对？加上刚才说的这个大众数据的一个统整，所以我们就会建议大家以30秒当做一个安全的数值 ，OK。好，它的背后起因可能就是这些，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哦，如果你闷30秒的话，大部分的情况之下，可能你的香跟酸不会哪一个特别突出，但是你喝起来的是平均而舒适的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弄懂它的来由之后呢，我们再延伸一下，如果呢我闷蒸时间更长一点点或短一点点的话，会对你的咖啡造成什么样的效果呢？原则上呢，我们的闷蒸时间如果变得比较长一点点的话呢，我的香气会再增加。但是呢，我的酸值呢会减少，喝起来香会变强，酸会减少。那如果我闷蒸时间减短的话呢，我的香气会偏弱一点点，但是我酸值会增加。所以呢，从以上这个结论来说，我们各位就可以来思考一下，如果你平常也是用30秒当做一个标准点的话，今天如果你想要再强化一点香气，你可以考虑就是把闷蒸时间再增加到40秒、45秒，试试看。你自己比较看两杯有没有更香齁，那酸值会略微降一点的。那有一些豆子呢，譬如说可能你有些是那个香气你可能也不是那么喜欢，或者说你不想要它太多。譬如说有些人就是不喜欢花生调哦，学长是还好，但有些人比较不喜欢花生调哦，或是有些人不太喜欢一些啊，像曼特尼会有一些木头调，你可能会觉得我一点点可以，但太多我会觉得会盖掉我其他味道，我不喜欢。那你就可以考虑把我的闷蒸时间减少，减到15秒、20秒，你的香气就会往下降，但是呢，你的整体喝起来酸值又会往上增，这样子你就可以利用这个秒数吼来做调整。那这是基本上呢，这个逻辑是建构在你平常是30秒为标准，就是你30秒你觉得 OK 的前提之下。那如果你调整的研磨度或是调整的水温，是不是各位也可以再去延伸应用？譬如说，我刚才跟大家讲了，30秒是因为研磨度跟水温都是在一个偏粗的研磨度加上一个90度左右的水温为一个前提来设计的一个秒数嘛。那如果今天我想要把研磨度调细一些些，那我的闷蒸时间呢，可能就可以再推回来一点点，可以减少一点点去做一个平衡嘛。或者说如果我今天水温想要拉高一点点，我有可能闷蒸时间也推回来一点点去做一个平衡。好，那大家就可以明白说，它其实这个参数本身呢，就三个参数，研磨度、水温以及时间，它们的关系呢是有互相关系的。好，那你也不可能三个参数全部都无限放大，那你的味道也会爆掉。好，所以就可以利用这个东西来做调整。所以闷蒸呢，为什么会有30秒？一方面是利于大家，让大家好学习；二方面呢，它其实也是很多咖啡师的一些经验、心血结晶，然后
再加上很多的数据、哦、我们拼凑而成，最后绝对是这个是一个不错的、哦、大家普世上面会觉得挺好使用的一个描述咯。 OK， 那如果你听懂的话呢，是不是马上就该去实验一下哦？你的闷蒸30秒40秒或者是20秒对你的风味有什么影响，是不是真的香气增加或是真的酸气增加呢？如果你实验到了就是你的咯。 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咖啡冲煮攻略就说到这边为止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